深一点，看到上面要深一点，上面要深一点啊，你回头过头来再蘸一下颜色。Goes to center. Here's the center. Every stroke goes to center, to center, to center, to center. 不管你有没有到，总之你的方向必须要往 center 的方向。And then here, go to the center, go to the center. See here, it close. 那老师，我们回去。啊，好。OK, 没事啊。好。These two.Petal， 这两个花瓣呢 ？Cross， OK。我说要他那个画来摘，我们的变好一点。太美是老师的学生呢，他们同时间开始，因为他们是真的还是现在还是老师？现在还要在哪里教？拉古拉希尔。拉古拉。拉古拉希尔 College。拉古拉 Here or 拉古拉 Miguel？Here, community center. Laguna, Laguna, too many Laguna. Laguna Niguel, Laguna Hill. Laguna Woods. Laguna Woods. See, 有三个 Laguna.Laguna Woods 是老人区，55岁才能住的那个。They are in Laguna Woods Community Center. 对，我知道那个很大的，对啊，哎，没有，这是羊毫，我有时候用狼毫，对，因为羊毫比较吸水。对，你们要练习这个，练习这个啊。You practice this stroke。我没办法一次大概都会花朵朵了。对啊，就是因为你不快哈，那个水都会这样。我们的房子是外面的四分之一的价。因为都房龄性高，你 lucky。你早买的话，你就 lucky 了。现在没有，我们那边的房子是涨价。你在哪里？我是在 UCLA。也不会卖给普通的人，都要我不能卖到外面，我只能卖给比较固定价的啊，固定价的。那你这样省好多、哦。省很多，可是就完全没有涨价。没关系，所以你要画一些半开的啊，一些半开不开的。半开还有不开？还没开。On the top, you have sun. 嗯，含苞待放。要有时间写比较喜欢。西瓜，西瓜，四君子嘛，这是最那个 basic。跟老师说都要学呀、啊，都要学，都要学，练你的那个勾法或者。特别当你画 rooster 的时候，你在想说，我到底要配什么？我要配什么？但你就可以配菊花呀，对不对？你不要说啊，我菊 rooster 画得很好，画好以后你的配你不会配吗？可是 rooster 不会配，一定要配。不会配西瓜。没有，老师他们讲的是西瓜。
那他们为什么选花西瓜？我们对水果蔬菜没兴趣。我们挖出来都是烂西瓜。烂西瓜。都化开了冰变成烂西瓜。我没有化过西瓜。我这次也这个不要太直啊，有点弯的，看到没有？啊、有点弯，有点弯，对不对？I just came to see what you're doing. Yes, I'm late for the class. Oh, okay. No problem. Welcome. Welcome to watch. Come closer. It's similar to watercolor. You can go behind me. It's better. Oh, I see. Yeah. Okay. Here.这样子，这样弯过去，看到没有？这样子给它弯过去，这样给它弯过去。所以初学者的问题是，这个会太直，太 straight。初学者就是说要练习弯，弯，弯，左右弯，对，左右都要弯，对。初学者正反都要拉长那个comma，或者括弧。You look like you're from Texas. Are you? Not from no? Texas. Actually, I'm from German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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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ow. Berlin. What city do you live? Pardon? Which city? Friedrichshain am Main. It's a small town in the River Rhine. Oh, very nice. You have a castle there? This chrysanthemum looks like a spider. Mm-hmm. So people call it spider mound flower. 蜘蛛菊啊。Chinese people call this crab, 像螃蟹蟹菊。蟹菊，你没听过？螃蟹，没听过蟹菊，你没听过？嗯，螃蟹的蟹啊。对呀。So you can call this spider, or you can call this crab, whatever you like. 你给我的就是这个，种在地上的。I will make one more. 1, 2, 3, 4, 5, 6.Make it a lucky seven. 七上八下才七上八下。七是好事。Make it lucky seven. Okay. 七上八下，一点是金黄色，还有那个，对的，你还有个唇黄。So this is a freestyle. Later on, I'm going to demonstrate the outline style. This is freestyle first. Are you using water soluble oil?No, this is a watercolor. Yeah. Chinese, they are water soluble. Watercolor. Make sure this one and this one is crossed. See? They crossed. Ah.Do not make everyone parallel to each other. Two or three, you know, sign of Zen, it must be crossed, see? Crossed. 要交叉啊，才自然。不要每一个都平行，那太呆板了啊。Okay, so we have the blooming one, and now I'm going to make leaves. 现在我们来画叶子。叶子我换另外一支笔来画啊。叶子 suppose 要比较 soft 的比较是 hard。 我主要是要比较搭一点的，这样子。另外要养好比较好，因为养好它可以，它比较吸水，比较吸的比较多。So I mix yellow and indigo。叶子跟花的比例是1:1还是什么？叶子蛮大的，叶子不小。你看你们家的院子的菊花就知道了。这个我回家我自己画，要稍微。The leaf. 因为真的要知道。It's not too small. 我就用它的来看你们，你要不然的话画起来也不对。So you mix yellow and indigo, and then I get some emerald green. Emerald green.
翡翠绿. And on the tip, I get ink. I get some ink. I get some ink. The title is what? What's the title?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That's the shape of the leaves. 像魚這隻像 dolphin, looks like a dolphin. The shape looks like a dolphin. And the size is not too small. Autumn. 菊花的葉子並不是很小的, 並不小啊. Color. Yeah, color. 你知道現在如果要提字有個好辦法就是拿那個ChatGPT I mix indigo and yellow again. I get green. I get sun. Emerald green. One stroke. Two, three, four, five. This one is almost half. 它有大小葉吧? Delete side. Oh, hey, 中药里头药材有些有菊花 我以为菊花是泡茶的 泡茶 不是这种菊花是这种的对啊那种胎菊啊胎菊啊是小的菊胎菊给你那个胎菊就是它没开的时候啊它可以被所以它很干净它开的时候就是 半遮掉，被上面遮掉了。侧面是侧面，侧面一样。
侧面，侧面，你像水仙花叶子的时候，它有的那种什么翻下来什么那种角度，哦，它翻叶，像叶子翻翻一半的啊。Okay. 所以有内外，像荷花有内外。I'm going to mix green and burnt sienna. Burnt sienna. 赭石颜色啊，那个 mix 一下，然后你再 mix a little bit ink. Then you make the stand. Oh. Oh, autumn wing color.接不上，对，接不上种子，这个接是接感觉不容易，对啊，最难，我也是接好难，不会画那个枝啊，你在画那个枝也是好好看，我画个好像歪的，没有力气的，软软的，老师一定事前想好了，没有了，也没有完全想好，老师是，但是你要想看它从底下长出来嘛。底下长出来，你不要放太直 ，OK， 所以有点弯过来，你不要整个这样子直直的，对。好，现在你要给它 some branches， give some branches。谁最喜欢菊花？历史上谁最喜欢菊花？历史上谁写菊花诗写最多的？李清照？不是的，那我不知道是谁。谁喜欢菊花？给一个 hint， 我采菊东篱外，那是谁？对呀，是王维。答对了啊！王维。可是你忘了他名字了，你忘了他名字了。陶渊明吗？陶渊明吗？田园诗人，不为五斗米折腰的那个人。不为五斗米折腰，就知道自己耕种。辞职不干了，采菊东篱下。一气之下，那就回去种田了，不当官了。Small one and big one. The lower part here, lower part here, the leaves should be bigger. 啊，底下的叶子要大一点，上面要小一点。啊，底下要满一点。底下埋你可以暗一点，因为它比较老了， okay. 比较老了。所以我们画上下要有别啊，上下要有别。And give some calyx. Give some calyx.
花脱花萼啊。点两点就可以了。三点四点都没有关系，啊，给撑住。This is calyx. Calyx. Then keep some a light one. Oh yeah. Yes.啊，给他一些绿色的感觉。其实不应该连在那边，应该吹风机，应该连在这个边上面，对，这个把它的都弄坏了。Because it's quite comfortable to wear it, especially in summertime. 就拿一些那个吹风机吹 myself, yeah, see myself and.I kind of like wear the light blue type, blue color, yeah. Then give some vein line on the lip. Oh, yeah, 叶脉给一点意思意思。还是用 black 吗？ Ink. Ink. 用 ink.我没有啊，没有啊，我没有作品呢、啊。就用作品就可以。私生染怎么会没有？老师给我们选一个题目。他的是哪一张？老师还没有。我没有，我不用染啊。不用站了，因为那么多作品挤不下了，我还凑热闹。这么一点点，那外面大。放下来，这是对呀、啊。对呀、啊，私生展，就是要老师放在最前面的。对呀、啊。可是已经挤不下了。可以的。假设挤不下的话，老师要选哪个？应该是先放老师的上去。要选个老虎。老虎已经有两张了，不能老是在怀老虎。我老虎很大。熊猫。不，大，大大大，一狗，太宽太占地了。没有关系，不，我现在在想什么 size 比较小一点的。不，老师说他带的就看一看，回家老师很多。要比 Alice 还大还行。我选一个很小的那个 Sparrows， 大概只有那么大而已。Sparrow， 麻雀。听懂吗？百雀。我现在在想的是 size。哎，老师，你那个有三只金鱼，几个叶子，那张不大呀？你说的二金鱼的很大。小鱼，小金鱼啦、啊，那个你用不大的，几25块钱买的，然后挂的那张吗、啊？他那个已经卖掉了，那个卖掉了，他五只金鱼。我选一张小一点的哈。了解了。三只麻雀这样子，对，大概只有那么大而已这样子，对。我如果选其他的话太大了，不好。太大了。我以为就是我们那个金鱼的就是老师的学生的，对，是我们的初学的。像这个，那个都很大，你看那个多横，你看。我就说这个很大，我就说这张。那个很大，而且那个也卖掉了。卖掉了。麻雀的，麻雀。麻雀不是这一张三只的，那一张很大，不是那一张。你挑了，你挑有什么用？东西在我手上，你挑有什么用？你挑干嘛？何必浪费时间在挑？反正我挑的是考虑到尺寸的、啊。我无所谓，因为我展览，我展览过了嘛。我以前展览过了，在这儿。老师，你有没有老鹰的？是小，不是太大。老鹰都是大的。展翅高飞，是很大的。轴呢？这个轴的吗？
轴它它不够长了。什么叫轴？卷轴。哦。不要不要，它这它这里不行，它这里。要挂下来。对，它这里要 friend。其实为什么不能拿这种课堂来做？人家都会进来。Okay, so we have green leaves and the blooming flower. How about butterfly? Butterfly? Yeah. In the autumn? Oh, she How about bee? Bee, I'm afraid of butterfly.Butterfly, 蜻蜓，蜻蜓，蜻蜓也是蜻蜓吗？蜻蜓呢？秋蝉，蜻蜓勉强可以。秋蝉，对，蜻蜓勉强可以。秋蝉了，老师，他说秋蝉，秋菊，秋蝉，我要画个几天几夜，那个多多细节。Already, they are kind of getting less. 秋菊给老师难题。秋蝉，所以跟 fly, OK?Dragonfly 更不行了，蜻蜓是春天的，夏天现在有，现在就有，有红的，有什么都有，红蜻蜓，还是画鸟吧，红的蜻蜓，鸟啊，鸟也可以啊，画鸟就比较好一点，因为虫真的有 season 了，蜻蜓好了，刚好是橘色，对，老师你下面还可以画个麻雀，或小鸡。还可以画个泥巴，可以小鸡啊，竹篱笆。越画越多了，旁边越画老虎。这个翅膀是透明的，好难画啊。画红蜻蜓好了。对，红蜻蜓的颜色好看。你看，红蜻蜓好了。翅膀是透明的。对啊，红蜻蜓。嗯，哎，这蜻蜓挺大的，眼睛这么大。蜻蜓每天都会跑到这个竹竿上去。那幅鱼也很大。你这幅也，你这幅很长啊，你有问他哦？他刚刚来这里看的，那个人刚在这里看的。我带了四幅来，他选了一幅。嗯嗯。他要不能挂，我拿回去。我没关系，没关系的。我还不是看了，我喜欢。我拿了那幅，我还是没得挂就不挂。不，他说找到地方了。他说找到了，帮我的。哦，对 ，just the right spot。翅膀漂亮噻，来，这翅膀好。哇，漂亮，这个翅膀，这颜色是怎么调出来？哎呦，你不要问老师，就要看。看没用啊，回家就不是这个颜色。最重要就是 what? How many foot? 6个。带拐弯的。六级。还有个尾巴翘起来的。对。嗯，尾巴上有个尖尖。有个尖尖。嘴巴上也有个。好漂亮。其实我们都可以自己带过来。好了，就这样子了，不要再画了。嗯。That's dragonfly. Dragonfly. 嗯。Okay, so you practice. Now I'm going to do the outline style. This is freestyle. Okay. Freestyle. Okay. Yeah. And then I'm going to do outline. Outline. Outline 就是那个勾勒。你可以简化一些，不要画那么多。勾勒啊。勾勒。Where's my paper? Paper. 勾勒比较难哦。Paper. 外面还要套一下，是不是？嗯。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